猪猪撇下女儿过二人世界，和老公骑摩托涂口红补妆被丈夫偷拍。猪猪分享了和丈夫的出游照，难得撇下女儿过起了二人世界。她附文说道，北京该有的样子，希望在胡同里又多一些这样的小馆，吃吃喝喝，看看夕阳。猪猪和丈夫一起骑摩托外出，两口子都戴着黑色头盔，十分帅气。王云家穿着皮衣，戴了墨镜，高举着相机负责长镜。猪猪搭着老公的肩膀，霸气侧漏，秀出超大戒指。两人来到小胡同里的一家餐厅用餐，猪猪看着镜头，气质优雅知性。王云家很喜欢给老婆拍照，甚至连她化妆时候的模样都不放过。趁着猪猪正在涂口红补妆，王云家偷偷地拍下她的侧脸。虽然有了女儿，但是猪猪经常还会和老公过二人世界，两口子活得简直像是电影中的人物一般。